餐厅招聘迎宾，这个面容姣好、体态健康的女孩，很快就被老板一眼相中。知道身家不菲的男人对自己一见倾心后，女孩顿感天旋地转，觉得终于迎来了理想生活。殊不知自己即将沦为工具，在前方等待她的竟是一个难醒的噩梦。女人名叫婷婷，作为外语学院高材生的她，却成了一家鞋店的导购，并时常因为业绩垫底而遭到经理的打压。这天又被经理扣了工资的婷婷正心烦意乱，同学秀兰却来到了店里，见到对方如今穿金戴银、出手阔绰的模样，婷婷十分惊讶。原来秀兰嫁了个腰缠万贯的外国丈夫，如今生活质量十分优越。秀兰的语气里充斥着高傲和嘲弄，在得知婷婷只有3、4千的月薪时，顿时更加阴阳怪气了起来，提出要帮婷婷冲业绩，并一口气包下了2套名牌。而最令婷婷深感屈辱的是，秀兰竟提出要婷婷给自己试穿鞋子。婷婷十分不情愿，但在经理的强压下，最终只能强忍不甘照做。到了晚上，耿耿于怀的婷婷将满腹怒火发泄到了男友朝晖身上，责怪他比不上老同学的有钱丈夫，这才让自己在秀兰面前抬不起头来。无辜躺枪的朝晖十分郁闷，便说了分手的气话。谁知婷婷却当了真，不顾朝晖的诚恳道歉，毅然决然地和他分了手。然而此时的婷婷却不知道，不久的将来，她将为这个决定追悔莫及。第二天，发现经理因为昨天她怠慢老同学的事要处罚自己，婷婷再也无法忍受，一怒之下便辞了职。为维持生计，她便又应聘了一份餐厅咨客的工作。这份工作试用期工资就比鞋店的高不少，可招聘要求却很奇怪，不仅要健康体态、肤色亮丽，头发还要天然没染过的。婷婷闻言心里顿时打起了鼓，可她万万料不到，老板洪都竟一眼就看中了自己。入职时不仅提高了原定工资，还额外拿出3000块补贴给婷婷买行头。上班时撞见婷婷偷玩手机也不责骂，甚至在婷婷发错号码牌给顾客的时候，洪都也是第一时间维护婷婷，这让婷婷顿感受宠若惊。洪都是个东南亚人，在国内开了许多餐厅，身家不菲，如今又如此照顾自己，这让单纯的婷婷十分感动。而洪都的心意也很明显，在他的浪漫攻势下，婷婷很快陷入爱河，就此过上了她梦寐以求的生活。出手阔绰的洪都给她买了各种名牌衣服和首饰，让婷婷的虚荣心得到了极大的满足。两人情到浓时，自然而然地发生了关系。然而很快，婷婷就陷入了新的烦恼，原来是她竟不慎怀孕了。惊慌失措的婷婷第一个念头是打掉孩子，谁知洪都却极力劝阻，苦口婆心地劝婷婷将孩子生下，声称自己会负责到底。考虑到婷婷还没到法定结婚年龄，洪都甚至已经提前想好，两人可以先订婚，等到婷婷20岁之后再领证。可他却提出了要求，那就是让婷婷对怀孕的事保密。得到洪都一系列的承诺后，婷婷顿时感动得一塌糊涂，决定生下孩子。殊不知自己正一步步踏进万劫不复的深渊中。没多久，婷婷就请以前的经理和同事来参加订婚宴。今非昔比的婷婷在众人的吹捧中，着实是赚足了面子。甚至那天在鞋店里羞辱婷婷的老同学秀兰，也来陪笑套近乎，请求洪都多多关照自己丈夫的生意。这一切都让婷婷飘然欲仙。可享受完这些后，婷婷的噩梦也来临了。为了让婷婷安心养胎，洪都竟将她带到了远离市区的别墅静养，并再次交代她不要告诉任何人，等快生产时会再来看她。婷婷不解洪都为什么老想着把她藏起来，想回城市却遭到洪都强硬阻拦劝说，最终只能顺从。几个月后，婷婷平安诞下了一名男婴，洪都欣喜若狂，可他却不顾想看孩子的婷婷，抱着孩子到外面拍照去了。对此，婷婷只当洪都是因为第一次做爸爸才会惊喜失态，她不知道一个精心策划已久的阴谋已经开始了。自从婷婷生下孩子后，洪都就意外地忙碌了起来，整天摆弄着电脑。当婷婷问起后，洪都表示自己是在将孩子的照片发给国外的亲戚朋友看。婷婷便顺势询问对方什么时候带自己办出国手续，不料洪都却一脸为难，推三阻四，声称在自己的国家习俗里，未婚生子是不被接受的。如果现在将婷婷和孩子带回去，自己的生意和名誉就会受到影响。于是洪都提出，先将孩子先送出国，等到他们回国补办婚礼之后，再将孩子以领养的理由接回，这样才不会被别人指指点点。婷婷闻言虽然觉得十分荒唐，但最终还是无奈同意了这个方案。很快，婷婷就忍痛将孩子送出了国。
进机场前，洪都还以担心婷婷哭闹为由，阻止婷婷陪同。婷婷怎样都想不到，这竟是自己与孩子的最后一面。而令人咂舌的是，刚送走孩子没多久，洪都就又提出想再生一个孩子陪伴两人。婷婷短暂犹豫后就同意了，也因此搁置了回国补办婚礼的事情。自此以后，婷婷就只能通过洪都电脑上传来的照片看孩子，强忍着母子分离的痛苦。婷婷再次生下了一名男婴。她本以为自己终于熬到头了，但令婷婷难以置信的是，等她从昏迷中醒来后，却被洪都告知已经将孩子送出国了。二儿子连一眼都没见到，婷婷顿时失落伤心不已。洪都便安慰说，等婷婷身体恢复后，两人就一起办手续出国看望儿子，这才安抚住了激动的婷婷。然而婷婷不知道的是，洪都转身出病房后就打通了一个电话，竟询问对方客户是否满意这次的混血儿，并提到了价钱等字眼。原来洪都竟是一个贩卖婴儿的人贩子。得知还有客户要订货，洪都立刻喜笑颜开，因此没等婷婷身体恢复好，就不顾对方的反对，急不可耐地与她亲热。然而这次不仅没能如愿让婷婷怀上，反而让她疑心四起，质问洪都既然这么喜欢孩子，为什么自己一生下来就将他送出国？无奈的洪都想打开电脑让婷婷见见孩子，借以安抚对方，但婷婷却再也无法忍受这样的煎熬。见洪都迟迟不肯答应带自己出国，他决定自己去办手续。等他成功拿到护照后，洪都也赶了过来，表示自己也会陪婷婷一起出国。婷婷这才消了气，可她却不知道自己又掉进了洪都的陷阱中。只见洪都买来2瓶深色饮料给婷婷喝，并将其中1瓶以备用为由放进了婷婷的书包里。然而令婷婷没想到的是，洪都竟提前拧松了饮料的瓶盖。等到婷婷回到家，打开书包后，才发现饮料早已将刚办好的护照彻底毁了。怒不可遏的婷婷找来洪都理论，虽然洪都坚称自己是不小心的，但婷婷已然认定对方绞尽脑汁地阻挠自己出国，一定是有事情瞒着自己。于是婷婷便决定偷偷展开调查。此时的婷婷还不知道，在前方等待自己的竟是一个可怕的真相。很快，婷婷就对房产证和设了密码的电脑展开调查，不料最终却得知自己正在居住的别墅其实是洪都租来的。而等他委托人打开洪都的电脑后，才终于发现了洪都一直在贩卖孩子的事实。洪都通过交往年轻身体好的女孩，与对方生下健康的混血儿后，再高价卖给外国夫妻。而他开的那些餐厅，显然都只是他物色对象的幌子。得知真相的婷婷顿时崩溃不已。然而就在这时，洪都也追了过来。见事情败露，他气急败坏地夺过婷婷手里的电脑，两人随之彻底撕破脸皮，争吵了起来。听婷婷说要告他，洪都直接转头将电脑丢到河里。婷婷见状深感无力，失魂落魄的她游荡在街头，却因刺激太大昏迷在地。万幸的是遇上了许久未见的朝晖，在得知事情的原委后，余情未了的朝晖决定帮助婷婷重新振作起来。而为了收集洪都的犯罪证据，讨回公道，一个计划也在婷婷心中渐渐成型。当晚，他又回到别墅，谎称自己回心转意，要和洪都继续合作赚钱。洪都听后顿时喜出望外，殊不知自己已经掉入到婷婷的陷阱中。不久后，婷婷就再度怀孕，洪都欣喜若狂。然而他不知道的是，这个孩子其实是婷婷和朝晖的。而为了赚更多的钱，贪心的洪都竟询问起婷婷能否引荐其他女孩，要求对方的基因和身体要足够好，这样才能批量生产高质量的混血儿。洪都的无耻让婷婷深感厌恶，于是他偷偷将两人的对话录了下来，并决定将计就计，答应对方。洪都听后顿时欣喜无比。然而当他见到婷婷引荐的女人后，却发现对方的条件与自己的要求相去甚远，顿时火冒三丈。婷婷原本只是想录下更多洪都犯罪的证据，可面对洪都的不满，她还是忍不住冷嘲热讽了起来，声称没法找到条件又好又肯做这种蠢事的女人，让洪都将就将就。不料洪都一怒之下竟推倒了她，结果婷婷的腹中马上传来剧痛，显然是要提前生产了。为了不让孩子曝光，洪都又想送婷婷去黑诊所。就在危机时刻，朝晖赶来救场，他提前叫了救护车，并伪装成路人，与其他几名热心人士将婷婷扶上救护车，送往了正规医院。无奈的洪都最终也只能妥协。很快，婷婷就诞下了一名女婴。然而等洪都见到孩子，发现不是混血儿后，瞬间怒不可遏，
质问婷婷是和谁生的孩子。婷婷则谎称是之前与洪都怄气时自己在外一夜情怀的，并表示纯种婴儿也可以低一点价格卖给有需求的外国夫妇，这才稳住了暴跳如雷的洪都。事已至此，洪都也只好将错就错，联系客户想将孩子卖掉。然而利欲熏心的他却不知道，朝晖已经在暗中安排好了一切，并提前报了警。等到洪都抱着孩子来到约定的酒店交易时，警方早已埋伏多时，最终成功逮捕了这个恶贯满盈的人贩子，等待他的将是法律的严惩。故事的最后，婷婷历经劫难，最终还是回到了朝晖身边。朝晖用他宽广的胸怀包容了婷婷，并答应对方会帮他找回2个失散的儿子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欢迎长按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